你拿这个鱼仔钓。不是老板，我不拿这个钓，我这它太新了。我们平时都用这个鱼的喂啊。哎呀，他不用这个钓的，他用那个圆来钓的。对，我用假饵钓。用假饵能钓？对，弄假饵，拿你看嘛，拿就这个。不可能。就这个，你看嘛。哎，女孩子驾照了，怎么玩蛇了？不是老板，这是假的，这是软饵，你问他，他知道的嘛。我用的假饵。有点不在，他就用这个钓的。我不信，你这个假饵能钓到鱼，你真当我是大傻？能钓，老板，你相信我，我就用这个钓，这个啊我用不习惯，我用这个饵钓。行，你说能钓，钓一条给我看看。那你叫我钓我就钓啊，你除非给我300块钱，我去给你钓一竿，你看看。如果这个假饵能钓上我的龙趸，300就300，你去钓啊？行，300多。你这300打水漂了。我信他那个鬼，这个也能骗到我的鱼，嘿！我这头一回遇到老板上赶着给钱的，今天开心啊！为了感谢家人们的支持啊，我在评论区安排了小茅台，有想要的评论参与啊。哇，凤姐，今天报道了，赚了记得分我点。那这个给你啊，剩下的给我放评论区给兄弟们送了。真的假的？评论区还能领最新款苹果？哎呀，肯定是真的！我这第2台都发货了，这活动还没结束呢，只要还能看到评论区的链接就能点，点进去生日节就能看到领取界面的最新款的苹果17 Pro Max 啊，华为 Mate 80 Pro 任意选。够领吗？你放心啊，只要评论区的链接在啊，就是还有他们的链接每小时3000台自动补货的。具体怎么领你也不说一下？这是我的专属通道，点评论区进去啊，不用下载，不用转发，拉人助力啊，上线与活动啊，轻松领啊！而且这次前500名还有3折叠和黄金呢，先到先得。懂了，我现在就进去领一台。好，来赶紧钓鱼啊！我跟你说，他说这个鱼不吃，我跟你说他这鱼绝对吃，我用的是单钩啊，来试一下，搞一条上来就300，300就300，今天搞不上来你看到没有？哎，看我这个泳姿多好！哇，来了！我的乖，看到没有？嘿嘿，还说它不咬，直接一口闷哦！给我上来！打桩啊，这个鱼啊！你看你家鱼，咬的都不松口，你说它吃不吃？我的天哪！给我回来！快点换个人来帮我溜一下，我溜不动了。快点，来你帮我溜。来，哎呀，我得把救一下。哇，大哥，老板，我是老板。这条鱼我跟你说，绝对80斤往上，你行不行？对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这很大，你别忘。不是小鱼。我不管了，这个鱼你溜过了啊，不管怎么样，上不上来你都得给我300啊。行吧。他也要搞半天了，你拔不拔得动？差不多。他不行哦，他会不会钓鱼啊？啊？什么不行？你别给我搞跑了！你做见证啊！反正这条鱼他溜跑了，你要给我300。他说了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你记得吗？我什么意思？不是啊？什么不知道？杆子还我！杆子还我！不知道杆子还我！再给我来！我的乖！来！搞命的！我这条鱼大了哦！哇，好大，好大一条！我的天哪！这条绝对有100斤了！跑不了哦！给我回来！看到鱼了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哇，来！哇，这条好大哦！哇，有100斤哦！这条按正常来说的话，那说你不听了吗？现在又亏300了吗？是不是？你没喂了吗？哪里有天天喂的？这一件那么贵。哎呦我的妈！真的是吧？我不管哦，我不管你们喂不喂哦，反正这条鱼300哦。几条没有？这么大一条，没有100也有99。你没有100也有99。真的吃吗？那嘴边上看到没有？嘴边上，是不是？他是不是饿？你只能怪他没喂我，是不是？300。这条不是碰巧的，他也没有喂。你去那边钓一下。我去那边钓一下。是啊，肯定啊，这个没有喂，而且有可能是不小心给你毛中的。我的正口啊，还毛。
你去那边钓一条给我看。如果这边能钓到上来，就算你有效。那不行，你叫我去钓就钓。我那边已经喂过了，如果能钓上来的话，不要说300，鱼都给你带走。鱼给我带走。是，咱说好了，你说见证了，他不能耍赖啊。好，你听到了啊？好，来，弄走。哇塞，这个好想拍个照啊！这条好大，拍个照。还有劲。搞大鱼去，你知道这个现在市面上龙趸有多贵吗？小的60到80一斤，大的有100左右一斤。我今天我不说多，干一条50往上的，哎，带回去卖了。啊！不要走了，就在这里。就在这里。这个鱼我今天喂过的了。这里要是能搞上一条啊，不要说300，鱼给你带走。鱼给我带走，说好了啊。说好了，不赖皮啊。不赖皮。来，真的。小青蛇，给我加个油啊！今天就靠它了，搞一条50斤的上来我就满意了。来，走你。刚刚那一口这么重，哇，是不是？你别叫啊，你怎么叫的比我还凶啊？这条，哎呀，小鱼，哎，嘿，嘿，这不简单，真的咬了，真的咬了吗？它真的咬啊！来，你看嘛，真的咬，是不是？嚯！啊，我跟你说，你不相信我，那要不要拿走一条鱼了？哎，拿走一条，这还是个小的。我怎么知道这个假的也能把你骗了？呀，今天这条鱼不也能拿走了？哎，臭王！难道那个鱼被我们养傻了？还好一条小的，问题不大。小的也是鱼啊！好了，你们俩别吵了，先帮我把这鱼搞上来好不好？啊，好，来，我来，你来，你别吵跑了啊！哎，不带这么玩的，老板，哎，咱们做人讲诚信，小鱼，是不是？这个也不小了。有，咕咕鱼啊，老熟人了。你也记住这个叫咕咕鱼，这不是咕咕鱼吗？今天你就变成傻咕咕鱼了。这鱼我带走啊，说好了啊。带走。真的啊，现在还相信你们家这鱼傻不？你家不光龙趸傻，真给我拿走啊！啊，我真拿走了。哎呀，回去加餐。哎，谢你了，老板，谢谢了啊。走。哎呀，不要了。